始诵经了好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我们开始喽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若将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莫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印。摘叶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周月争莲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穷世子口称贫。实是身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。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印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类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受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坐一禅，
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难惹。秦林深邃藏松下，悠游静坐也生家。去局安居时潇洒，绝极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我没有跳过去。后学已经翻页了吗？这边没有翻呢。感谢慈悲，请问刚刚有翻？刚刚那几页都有翻吗？都有，现在就停的。绝极了心见。那后学来导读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彼以诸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有了，我现在有看佛性界诸心，佛性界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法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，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陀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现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月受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命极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
不可得中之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偏莫测。吾早曾经都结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楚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妄补本空，有无俱浅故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妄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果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肉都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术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余不觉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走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都连往咒风尘客。总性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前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尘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定欲依王争夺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收，身兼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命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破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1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岁生未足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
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邪见螳螂能拒臭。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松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弟子信自训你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
弟子姓氏赵高丽长明，明，愿姓将氏侯子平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愿以上将以上诵经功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回向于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向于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父向于父母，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向女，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回向向于于十十方方无无形形大大德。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叩辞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勒祖师，师，南海古佛，南南海海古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地公活公活佛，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世所所自导，圣圣慈慈昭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点传师，感谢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